Hello， 大家好，又是有一个网购机，网购的滚筒洗衣机，今天要去装。哎，从山距离啊，要跑去乡下装15公里，1毛钱也没有，装一个洗衣机才有18块钱，跑路还跑15公里呢，真的是亏本生意啊！那能怎么办？公司的单子啊，还亏本啊，亏本也要去了。30公里18块钱，真的是恼火了。不过呢，我呢准备了一个水龙头，看去一下乡下能不能卖一个水龙头，才得了一点利润来补贴邮费了。哈哈。好，咱们就出发吧。好喽，出发喽，咱们去乡下装洗衣机去。15公里啊，还是有点远了。不过现在乡下的路好走，基本上都是这种林荫路了。哎，这个天气有点冷，大清早的。车很少啊。好，咱们往右拐，然后就进入了出城的道路了。走喽，去乡下啦。进村站了，进村站了，应该差不多要到了。他们应该就在这个村子里面。大家的印象中，贵州的农村是很穷的，现在我感觉也不是那么穷了，好像都变得可以了吧？新农村建设好。家家户户都住上了好房子，还买了小轿车，也还差不多了吧？看一下，这是现在真实的农村的情况，农村面貌啊。这种呢是一般般的农村，感觉现在在农村还很不错，是吧？房子也还不错。那有个代步车也就可以了，还有多大的追求啊？有吃的，有喝的，呼吸的空气要比城市好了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咱们继续往前面走。好了，到了，咱们看一下 TCL 的洗衣机，看一下型号对不对啊？对了，就是这个型号，滚筒的，我们把它拆下来，开箱，检查一下外观，外观有没有什么碰到的啊什么之类的，外观还挺好的啊，后面。好 ，OK。外观可以正常签收。我们把它弹出来到外面，然后就先装在这里，把它装在这里测试一下。滑进有点艰苦，然后我们测试完了，机子能够正常工作就 OK 了哈。咱们赶快动手，先拆螺丝，后面的。好了。机子都差不多了，大家看一下，电已经插好了，然后呢，水龙头也给它装上去了，这个后面已经接进来了，看一下，差不多接进来了，然后我们等用户把衣服拿过来，然后给他测试一下，这个就是在农村，门口就是田啊，田还挺好的。然后这个水的话，
它是有好几个地方来的水。现在我们接这个呢是国家的项目搞的，它是要收钱的。其他这还有2根，那个呢就是不要钱的啊。好了，咱们教用户怎么使用，然后呢已经把衣服放进去了，正在洗涤的过程中。这一款机子呢是网购寄来的，现在比较流行的一款机子。在市场上卖的也是比较好的。它不带有洗衣服的各种功能，然后呢还有我们的烘干和空气洗这2个相对于说比较新的功能。现在我们的这个旋钮菜单呢，下面是春秋洗、夏日洗、冬季洗和轻柔洗，还有大雾洗。那么咱们的春秋洗呢一般是48分钟左右，夏日洗呢是18分钟，冬季洗呢是1个小时10分钟，轻柔洗呢也是40几分钟，大雾洗呢也是1个多小时。那么还有单脱水的功能，脱完水了以后呢，我们还有烘干，烘干呢一般是2个小时左右，还有空气洗。那么烘干可以选择半干、标干和特干的功能。转速呢，我们这里可以选择400、800、1000和1200。温度咱们可以选择温度还是可以自己选择的。那么是10公斤级的特别好用，在网上呢卖的特别的好。现在呢咱们这些滚筒洗衣机都是变频电机的，非常的好用，而且呢又实惠。终于安装好了。好冷啊！随便透露一下，刚才来安装的时候呢，那个水龙头买来的时候是20块钱，然后呢卖给用户50块钱，赚了30块钱，拿这个钱来做路费补贴啊！大家别要喷我太黑了，其实呢这个水龙头卖50块钱是很正常的，这种不是特别差的那种水龙头有些地方都可以卖到80块。好喽，今天这个单就到这里结束了，这是网上来的单子网购的机子，看起来这款机子还是比较好用的，咱们下次继续分享，再见了。